妈妈有个记账本，里面记录了我从小到大衣食住行所有花费。弟弟结婚前夕，她拿出账本，招弟，妈妈养你这么久，到你回报的时候了。重生归来，我不慌不忙，连忙掏出我的记账本。好啊，那我们把这些年的账算一下吧。最后算下来，他要倒贴58000。我妈疯了，我爸炸锅，我弟弟要把我赶出家门。前世，妈妈拿出记账本的时候，我自觉理亏。这么多年，吃他们的，喝他们的，用他们的，理应回报父母。再说了，我家是有名的不重男轻女家庭，弟弟有的我也有，邻居都说我命好，爸妈没因为生了个弟弟忽视我。于是我很自觉拿出工作3年的100000块存款。然而100000块只是个开始，弟弟上大学興了个白富美女朋友，每个月生活费都不止5000。母亲再次来找我哭诉，我一咬牙承担了弟弟每月生活费，工资8000，5000给弟弟，1500交房租，剩下1500咬咬牙过日子。弟弟大学毕业，我以为苦日子熬到头，终于能搬出合租房，他却忽然提出结婚，要求家里在省会给他买房。爸妈砸锅卖铁拿出所有积蓄300000付了首付，并要求我承担每月6700的贷款。我刚想拒绝，妈妈便苦口婆心，你弟弟刚毕业还要脱产在家考公务员，哪来的钱还贷款。爸爸也理所当然说，从小我带你和你弟一视同仁，谁家女孩和你一样幸福，不都早早把彩礼留给弟弟嫁人。我被洗脑多年，无话反驳，心不甘情不愿承担了贷款，搬出市中心合租房。我来到更偏僻的郊区合租房，每个月被贷款压得喘不过气。老板知道我背上房贷，肆无忌惮开除新员工，把5个人的活交给我一个。你不干有的是人干，你不干每个月的房贷怎么办？跟父母诉苦，他们只会说再忍忍，多听老板的话，肯定是你哪里做的不对他才骂你啊。过年回家，亲戚们来家做客，他们不断夸赞我弟让父母省心，早早找了女朋友，又问我的工资是否要上交父母。妈妈笑眯眯道，哎呀，那都是旧思想了，他的钱我从不过问。爸爸也自豪道，我家从不重男轻女，亲戚都夸父母开明，堂姐表姐也羡慕我有这么好的父母，可我却如坠入冰窖，父母的笑容像钝刀子割肉，一刀刀砍在身上，有苦说不出。是啊，他们不碰我的钱，但会把我的钱全部挪给弟弟。大家都知道我家不重男轻女，又有谁会相信我背负着亲弟弟婚房的房贷？真正让我醍醐灌顶的是我弟的女朋友白富美江燕，她利落把爸妈和我从婚房赶走，并唆使爸妈把我的工资直接打到弟弟卡里。我强硬拒绝，她居然找人到公司门口闹，最后害得我丢了工作。然而我也发现了她虚假白富美的身份，在天台和她争吵的时候被她推下顶楼，摔得粉身碎骨。本以为父母至少会伤心，会责怪江燕并把她送进监狱，然而他们只是淡淡看了眼我的尸体，安慰江燕，妈相信你一定不是故意的，妈同意出具谅解书。都是我姐不懂事，早听你的，把钱打我卡上就不用死。他怎么忍心让我这个当爹的白发人送黑发人？不孝女！再睁眼，我回到了母亲怀二胎的时刻，害我死不瞑目的人如今只是个胚胎，躺在母亲肚子里。夫妻俩坐在沙发上，爸爸正劝他辞职养胎。招弟，快来劝你妈，让她好好待在家生弟弟。前世的我不明白，爸爸为什么那么确定是弟弟不是妹妹，还鼓励母亲勇敢做自己，结果被爸爸扇了一耳光。后来两人从医院产检回来，喜笑颜开，妈妈更是二话不说，把5000块工资的工作给辞了。也是长大后我才晓得，医院有爸爸的老同学悄悄透露了胎儿性别。我脆生生上前，在母亲期待的眼神中张口，妈妈你太不懂事了，爸爸也是为你好，你可千万要为老徐家生个儿子。爸爸开怀大笑，好，不愧是我女儿。母亲羞愤又委屈，你个养不熟的白眼狼。我故意躲进爸爸怀里，爸爸我怕。别怕，来给你10块，自己去买零食吃，别忘了带瓶酱油回来。我听话点头，却偷偷把钱用塑料袋子缠紧藏在了房间砖头下面。10块钱对于8岁的孩子而言是一笔巨款，但一瓶酱油的价格却是9.5块，也就是说我真正的零花钱只有5毛。他们在邻居面前表现得异常大方，10块20块看都不看直接给，但我知道如果我敢随便乱花，绝对逃不了一顿毒打。到了晚上，晃荡一圈的我回到家，哎，我妈妈见我两手空空质问，酱油呢？半路摔碎了。她顿时气不打一处来，揪着我耳朵就打，你个轻佻泼皮，连瓶酱油都拿不稳，你还能干什么？要不是你，我早升职加薪了，小杂种狗崽子。妈妈总是喜欢把在爸爸身上受得起全部发泄在我身上，可重活一世谁怕谁。我二话不说翻出窗户，装作被逼跳楼的模样，妈妈我错了，我以后什么都不和弟弟抢，妈妈你不要打我好不好。还在做饭的邻居瞬间嗅到八卦气息，端着饭碗往我家瞄。楼下刚下班的爸爸听到声音脸色一黑，也赶紧回家。张淑娟，你怎么打孩子呢？妈妈哑口无言，想起老公和她说的女儿不能虐待，否则就和她那没见面的小姑子一样，赚到钱就出国过好日子，把她和年迈的婆婆留在国内受穷，一分钱也捞不到。自打女儿出生，老公一再强调小恩小惠要给足，表面上一碗水端平，这样长大后她才会心甘情愿受听话。她把酱油摔了。我依旧大声哭泣，邻居同学听到后幸灾乐祸，原来徐招娣在家也和我们一样嘛，以后有了弟弟日子就更难过咯。爸爸走过来抱起我安慰，活像个慈父，招娣别哭，不就是摔了酱油吗？没关系，爸爸不怪你。如果不是前世见识过他冷血无情的模样，我真的会被他们表面仁慈迷惑，一眼就是20年，上辈子我被洗脑也不足为奇。家里的所有开支，但凡和我沾边的，妈妈都记在一个单独的记账本上。趁他们出门，我悄悄翻开了母亲的记账本。10点9停，招娣吃苹果1个3块，每日伙食费平摊10块，洗衣机损耗费1块。身为母亲，我对招娣真好。10点10分，招娣摔碎酱油9.5块，哄招娣买玩具30，招娣闹心不想养了。10点11，老公在医院有个朋友偷偷告诉我怀的是个男孩，给招娣买新衣服100，养女孩太费钱了。越往后看，我越觉得自己前世的孝心就是个笑话。且不说记账本上的柴米油盐多离谱，恨不得我每吃一顿就要抠10块钱出来。为什么母亲没有给弟弟弄一个记账本？说到底，当年他掏出记账本的时候，我就该醒悟。我回到房间，拿出我自己的记账本。
记忆里远在国外的姑姑每年都会寄$3000给我当压岁钱，爸妈总是以替我保管的借口存起来，但长大后我再问起就是没有。如今重活一事，有些糊涂账确实该算清楚。0到8岁每年$3000，按照汇率一共是168000块。我郑重其事在记账本上写下这个数字。过年去爷爷奶奶家，老两口看到我妈鼓起来的肚子非常高兴。淑娟，好好养胎，一定要给咱们老徐家生个大胖小子。说着，奶奶给妈妈拿了一个薄薄的红包，母亲感动的眼圈都红了。饭桌上，爷爷冷不丁提起国外姑姑寄钱的事，父亲义正言辞：“爸，那钱都是给招娣攒的，说了多少遍咱们不能动。”我冷笑：“给我攒的，最后还不是便宜了他俩的荷包？不想孝敬父母就拿我当借口，真不愧是方圆百里的大孝子。”我在爷爷奶奶眼里等同于空气，有了亲姑姑的前车之鉴，他们不敢打骂我，生怕我学聪明了和姑姑一样出国过好日子，不管他们。但他们也做不到对我好，于是只能把我当空气。这下老俩口看我的眼光更加不善，好似我吞了他俩的钱。吃多不养，债多不愁，反正他们又不喜欢我，我解释也不会信。我大口大口吃着红烧肉，没心没肺。爷爷奶奶多吃点。哦，忘了你们没牙咬不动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说着，我把盘子里的红烧肉全部夹进自己的碗里，主打一个看不懂眼色。第二年夏天，母亲生下了弟弟，爸爸在亲戚面前扬眉吐气，直言老徐家终于有了后代。然而他也不忘演戏，招娣，你放心，爸妈不会因为弟弟就怠慢你，弟弟有的你也有。妈妈抱着弟弟亲了又亲，如珍如宝，招娣要好好爱弟弟，以后爸妈不在，他就是你唯一的血脉亲人。我在内心翻译一遍，大概意思如下：招娣以后要好好当伏地魔，以后爸妈死了也要继续给弟弟吸血。但漂亮话谁不会说？好呀，妈妈。但是今天弟弟买了衣服，我没有，爸爸不是说弟弟有的我也有吗？夫妻俩尴尬瞪眼，最后爸爸带我去路边小店买了身衣服。上一世我还不懂，为什么弟弟买衣服的店和我买衣服的店不一样？同一家买不更方便吗？后来我才知道，弟弟买衣服的店叫波司登，而我买衣服的店叫四季春。弟弟一如前世的傲慢无礼，在家把我当空气。或许是父母提点过，他倒不会对我吆五喝六，只是看我的眼神依旧亲密。前世我还纳闷为什么弟弟和我不亲，明明我这个做姐姐的关爱和钱都到位。如今我知道有父母做榜样，他对提款机的态度能好到哪去？但我没有感化或者改变他的想法。垃圾重来一世还是垃圾，我这个提款机不会再吐一分钱给他。大学毕业后，我不顾父母反对，去了深城寻求发展机会，并利用前世信息差进入大厂，云林七市的工作时间，毫无怨言的加班让领导非常满意。3个月后顺利转正，并且在毕业一年内存到一笔客观的钱。到了过年，公司统计放假期间可以继续上班的人数，卷王之王的我当然选择留下。过年不仅能拿3倍工资，每天还可以拿1000块奖金，外加300的餐补。此外，过年期间的加班费也是3倍。只是这一消息让父母很是不满，其他亲戚再忙都回来，怎么就你不回来？你表姐今年给她爸妈买了3000多的礼物，母亲的言外之意无非是让我也买4000-5000的礼物，但我只当听不懂。妈，我也很想回家，但是公司不让。你也知道深城房租多贵，我每天吃饭都紧巴巴，要不你们补贴我点？听说表姐在外工作，她爸妈每个月都给1000块补贴呢。电话那头母亲开始推三阻四找借口，不外乎生活开支、弟弟读书生活费、家里钱不够，但是关心管够。我亦是如此，要钱没有，好话不要钱往外蹦。最后母亲实在受不了我画的大饼，选择挂断电话。又过了2年，弟弟进入大学，按照前世轨迹，他此刻应该被白富美江燕吸引，开始舔狗追妻。弟弟继承了父亲的矮和母亲的胖，想追到女神可没这么容易，没有金钱打底绝无可能。因此他要钱的频率越来越高，最后父母实在受不了，干脆让我承担。电话里父亲低沉的声音带着疲惫：招娣，爸爸也没办法，实在是最近被降薪，家里揭不开锅，你先暂时承担半年生活费，半年后爸爸再想办法。前世的我听到暂时半年之类的词汇毫不犹豫答应，结果就是最后连房贷水电都要让我承担。我在电话那头酝酿好情绪，也开始卖惨：呜呜，我也想啊，那可是我亲弟弟，但是最近我被裁员，房东儿子结婚大半夜把我赶出去不退押金，找工作被放鸽子，我现在手里只剩15块，爸爸你借我1000块就救济好不好？我真的好饿。听着我情真意切的哭嚎，父亲还是不信：你工作3年一点存款也没有？不可能吧。我假装犹豫，最后被逼得没办法大声哭出来：对不起，我本来不想连累你们，但是我被缅北骗子诈骗了20万，又借高利贷30万，我真的走投无路了，爸爸求求你借我10万还钱好不好？你个蠢货，老子怎么会生出你这种蠢货？被诈骗你傻呀？父亲在电话对面气得摔杯子。我戏精附体：爸爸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再也不赌了，求求你借我10万啊，不，5万就行。对面显然不想借，又不知如何回答，毕竟他们可是新时代不重男轻女父母。通话在我的哭喊声中被挂断，电话挂断瞬间我的哭嚎也停止，收放自如。我想即便以后加不了班被裁，也能去横店混混群演。深呼吸一口气，忽然感觉一道目光正望着自己，回过头男人不知道看了多久：打扰了，请继续。这几个字从他嘴里说出来多少带着点高高在上的意味，好在我心理素质过硬，1分钟演出费10000，先生支付宝还是微信。在他质愣犹豫要不要给钱的时候，我端着咖啡径直离开。为了逼真，在第三个不想回家的新年，我挨个给亲戚打电话借钱，5000到10000，数额不等，借到了攒着以后慢慢还，不借就不借。3天后，父母气急败坏给我打电话：你找舅舅舅妈借钱了。我酝酿哭意，开始胡搅蛮缠，最后得到一句：今年过年别回来了。搞定。在深城独自过的第三个年，房东给我送了一盘饺子。我吃饱后到各大商城逛了一圈，昂贵的护肤品、化妆品不看价格随便买。好心情持续到我再次到母亲的电话，她说年后要来深城照顾我，顺便帮我保管工资，免得再被骗。行，既然他们不信，那我就继续演给他们看。小姐，您的护肤品套装请拿好，欢迎下次光临。我看了眼奢侈品店员：你这里有3无化妆品盒子吗？
帮我把套装里的面霜乳液全部装到三无化妆品盒子里。店员刚想拒绝，我伸出两根手指，再买两套。店员咬咬牙，有，马上帮您找。回到公司，我请财务小姐姐和领导吃了顿饭，以后我的工资27000打到旧卡上，剩下3000打到新卡上。下班路上又给房东阿姨买了平时舍不得吃的水果。阿姨，以后收房租，请您一定要凶，经常来检查我的房间，最好挑三拣四。房东阿姨从没见过这么奇葩的请求，但在我强烈要求下表示没问题。回到房间，我将昂贵的衣服首饰全部拿去银行寄存柜存起来，新墙纸全部撕掉，露出斑驳的墙壁。不到一小时，干净温馨的出租屋立马变得凌乱不堪。大年初八，我盛装打扮，涂脂抹粉，在高铁站等母亲到来。此刻离高铁到站还有半个小时，母亲正在车厢里打电话，我一定好好看看她到底玩什么把戏。她说在外面欠了高利贷，但是也没裸照发到我们手机里啊，说不定这妮子在外面赚了钱不想回来，故意找借口。快到了，不聊了。下车后，我疯狂挥手示意母亲看过来。妈，你终于来了，我好想你。母亲看了眼我的衣服，你这也不像没钱的样子，到底在外面搞什么鬼？我摆手，出门在外总得有两件拿得出手的衣服。随后四处瞟两眼，小声道，货源地直发，低仿便宜货，正版3000，我这件只要30，妈你要是喜欢，我给你买两件带回去。母亲一声顺遂，哪里穿过假货，遂摇头，我可不穿假货。出了车站，我拉着母亲直奔地铁。妈，快点，晚了就得赶下一趟地铁。这么多人，打个车多方便。母亲端着架子，她来是享清福不是受苦的。我面露尴尬，不好意思开口，坐地铁便宜，打车要100多呢。而且我口袋就剩50了，咱还得吃午饭不是吗？母亲面色不善，但也不再反驳。地铁三号线号称死亡之线。我实习挤过几次，后面公司开通了员工大巴后就没再挤过。节假日人流量不用多说，堪称地狱模式。我拉着母亲的手拼命往车厢挤。哎呦呦，谁踩我的脚啊？招弟，别扯我，我挤不上去。对他的请求，我充耳不闻，一个劲儿拉着他往车厢里面挤。妈，快点，每一趟都这么挤过来的，你来了也得习惯呀。母亲从没受过这罪。三线小城市虽不繁华，但基础设施良好，平时搭公交都有人让座。到站后，我又拉着母亲的手从密不透风的人墙挤出来。妈，你没事吧？我望着她凌乱的头发，满是鞋印的皮鞋，故作关切。他扶额叹气，这大城市真不是人待的地方，现在的年轻人素质都去哪了？我在小伙子面前站了这么久，他都不会让个座吗？我也叹气，大城市就这样，都是打工狗，人家小伙子身体素质说不定还没他好。深城作为年轻人的都市，从不缺新鲜血液。到了出租屋，我热情邀他进门。妈，你快进来，这就是我住的地方，你来了就有家的味道。母亲嫌弃不肯进门，一手捂着鼻子，这么小的破地儿，还没家里厕所大，怎么住人啊？我委屈回答，可是这个不到厕所大的地方，一个月租金2000呢，深城房租都基本3000起步，我当年也是捡漏才租到位置好又便宜的地方。2000，怎么不去抢啊？望着他嫌弃又惊讶的表情，我不禁想到上一世，他从来没去过我的出租房，从来不知道我过得有多苦，却总觉得我在外面过好日子。前世我租房越搬越捡漏，他却视而不见。妈，小点声，万一让房东听见了不好，他脾气不好。人在屋檐下，不得不低头。我妈最终还是搬进了捡漏的出租屋。晚上，我将工资卡交给母亲，并表示上面只剩300块钱。她委婉表示明天想送我上班，我立马答应。洗澡后，我特意拿出三无化妆品殷勤递给母亲。妈，多擦点，我特意买的，一整套只要79，还免费送一瓶洗面奶呢。母亲可能从没见过这么便宜又大罐的护肤品，下意识拒绝，不用了，我怕烂脸。我悻悻收回，只好自己全部享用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叫醒还在熟睡的母亲。妈，起床上班了。她不敢相信8点的工作6点就得起，这么早？是的，通勤得一个小时呢。事已至此，母亲只能压着起床气洗脸刷牙。我特意在公司群发消息，今天不坐公司大巴，让司机不要等我。6点半，我和母亲出门。在我的软磨硬泡之下，他不情不愿给我买了5块钱的早餐，同时也被深城的物价小小震撼了一把。难怪存不住钱，青菜包子居然卖3块钱一个。之后我带他坐地铁，中间换乘3次，差点把他绕晕。最终在8:45准时打到公司，望着摩天大楼，他倒吸一口冷气。深城南区无数公司林立，空气里都飘荡着金钱气息。招弟，你公司这么有钱，你一个月才3000？我点头，对啊，这么豪华的公司，当时和我竞争的有7-8个，他们要5000，只有我要3000，所以我成功入职了。母亲深呼吸又深呼吸，似乎被我气得不轻。我也不想安慰他，妈，我赶时间先走了。好，我自己一个人回去就行，你不用担心。母亲说完佯装离开，却偷偷躲在柱子后面偷看。我知道，但无所畏惧。进入公司，我直接拿走保洁阿姨的拖把。阿姨借我玩玩。保洁阿姨无语凝噎。楼外的母亲看到我居然在拖地，顿生嫌弃。都去了这么有钱的地方上班，就干这个。看完了，她心里差不多有了推测。女儿在深城确实没存到钱，工资也低，但消费高。等她走后，我把拖把还给保洁阿姨，谢谢您。没想到身后又传来熟悉的声音，贵司主管还兼职保洁，果真是复合型人才。转过身，我看到了熟悉的男人和领导懵逼的脸，胡乱瞎编，清晨锻炼，不想跑步，做做体力活，还助人为乐。秦总，这位是？领导立马解释，宇阳的谢总，今天来谈项目。哦，原来是甲方爸爸，失敬失敬。回到工位上，我打开监控摄像头，母亲正一边给父亲打电话抱怨，一边开始翻箱倒柜找我藏的私房钱。这死丫头确实蠢，去那么好的公司竟然只当保洁，随便调个金龟婿也够吃一辈子。电话那头的徐父沉不住气，他真的欠了高利贷吗？要是没有，这3年他至少能攒10万。他是不是把钱藏起来了？家辉昨天给我打电话说在外面吃不起饭，赶紧弄点钱回来呀。提到儿子，母亲也急了，要不先用那笔存款给家辉救急。我正在找，死丫头家里乱七八糟，老鼠进来都没地下脚。
不行。母亲手机开了外放，父亲的声音清晰可闻。那笔钱是留给家辉买房的，不能动。我绝对不信招弟在外面一分钱存款也没有，他那个性子你不知道，怎么可能去赌？不愧是一家之主，把家里每个人的性格摸得透彻。但今天母亲就是把地板翻过来也找不到一分钱。没过多久，母亲翻箱倒柜的声音引来了房东，他拿着钥匙直接闯了进来，劈头盖脸一顿打。草泥马偷到老娘头上来了，打死你！你谁呀？别打了，住手啊！我深深被房东阿姨的战斗力折服，思考下次该带什么水果给她补身体。监控里两人掐架滚到地上，最后吸引街坊邻居过来拉架，才将两人分开。解释清楚后，房东蛮横道，租客妈妈又怎么样，房子是我的，今天不打扫干净就连人带行李给我滚。母亲外强中干，又远在他乡，只能咽下这口恶气。等看好戏的人走后，他给我打电话哭诉自己遇到的不公，想起上一世我遇到困难找他安慰，结果永远是从自己身上找原因。我毫不留情指责，妈，退一万步，你就真的没错吗？你说说你翻箱倒柜做什么，人家房东认为你偷东西也是合情合理，这次注意下次别再犯了。没从女儿身上得到安慰，又憋了一肚子气，她坐在地上失声痛哭。我关掉手机监控，开始认真工作。在公司食堂吃晚饭，回家已经11点，哪怕成为主管，我依旧也是最后一个下班的人。关掉电脑，我打了个车到最近的地铁口，再从地铁口回到家。打开门，望着干净整洁的屋子，我故作惊叹，妈妈，谢谢你把我屋子收拾得这么干净。母亲揉着酸疼的腰责备，你到底上了什么班，拖地要晚才回来。我理所当然，拖地只是我工作内容之一，我正式的工作是运营助理，9点就能结束工作，然后继续进行夜晚保洁。母亲震惊，你不是干保洁的？当然不是，保洁工作是我为了讨上司欢心特意揽下的任务，老板说自从我入职后，公司省了好大一笔开销，还说要给我加薪。母亲拿看傻子的表情看我，显然不敢相信21世纪还有人会相信这种鬼话。我真是迟早被你气死。3000块一个人干两个人的活，你老板当然开心。他说过什么时候给你加薪吗？我思考10秒，迟疑开口，不知道，他说下次一定。1分钟后，他捂着心口瘫坐在地哭出了声，我怎么生出你这个蠢货呀。日子在相互猜忌防备中流逝，到了发工资当天，3000块进入母亲的卡上，他毫不犹豫把钱打给父亲，父亲再把钱打给弟弟。儿子，你先拿着，等爸爸发工资了再给你转。就这点，你知不知道室友他们一个月生活费10000，只有我最低，跟他们住一起我都快抑郁了。父亲无比愧疚，都是爸爸不好，没让你过上好日子。你再等等，我问问你姐还有没有钱。挂断儿子的电话后，他马不停蹄拨通了母亲的电话。母亲习惯性外放，我戴上耳机，通过监控听得一清二楚。真没钱，我就差把地板掀开也没看到一分钱，他吃的用的都是便宜货，工作更是一塌糊涂。电话那头的父亲急不可耐，没钱就让他去借钱，反正他赌博被骗，再去裸贷弄点钱也没什么。我听着父亲冰冷狠毒的语言，肚子一阵反胃。Gail 这种猪狗不如的男人，居然是我血缘上的父亲。关掉视频后，我给房东发了条消息，又通过18线明星朋友找了10几个群演。到了中午，房东根据约定敲响了大门。母亲坐在屋子里，正和亲朋好友聊天，想给我找个好人家嫁出去。然而亲朋好友不傻，他们都知道我在外面欠高利贷，因此没一个人敢为我做媒。咚咚咚，母亲起身开门，有什么事儿？房东那张冷漠的脸出现在监控，房租欠了3个月，还要拖到什么时候？欠了3个月又不是我欠你的，凭什么找我？母亲面色难看，显然没想到我在外地打工的日子过得如此水深火热。我不管，反正你住在这儿，你交他交都一样。押一付三，顺便把接下来的房租交了，一共12000。听到这个数额，母亲喘不过气。她还指望到大城市能沾女儿的光享清福，没想到竟被人催债。我没钱，等我女儿回来再给，求求你通融几天好不好？母亲说什么也不肯给钱，但房东也收到我的消息，坚决不通融，没钱。没钱租什么房？给我滚，马上从我的房子里滚出去。你要是不走，我就叫警察来。母亲没有办法，只能收拾东西搬出去。过了1个小时，我成功接到母亲的电话。你到底在外面欠了多少钱？怎么连房租都交不起？现在好了，被赶出去，我人生地不熟怎么办啊？我反问，妈，上个月发工资，钱都给你了，你怎么会没钱被赶出来呢？3000块顶个屁用。他骂了我2句，挂断电话。晚上7点，我准时下班，惊呆了一众同事，大家仿佛跟见了鬼一样。直到电梯门关上，我也能听到有人说肯定谈恋爱了之类的话。1个小时后，我从地铁口出来，看到了路边大包小包无家可归的母亲。她站在陌生的都市，浑身上下写满了不适。每个路过的人朝他看两眼，都像是在嘲笑他。妈，我上前2步，皱着眉接过他手里的大包小包，装作手足无措。妈，怎么办？我们去哪？母亲不可置信，你问我？你在这个城市生活这么久，你不知道去哪？我双手一摊，可我真不知道去哪。正当我俩站在路边干瞪眼的时候，身后忽然来了一群穿黑衣服、面色不善的壮汉。徐招娣是你吧？我顿时面如土色，立马躲到母亲身后。妈，救救我，我怕。母亲也怕，甚至不想挡在我面前，却被我紧紧抓着，不能动弹。你们是谁？你是徐招娣的妈妈？那就好，你女儿找我们老板借了30万，加上利息一共50万，还钱。母亲听到这个数字，顿时一屁股摔坐在地。多多多多少？你骗人吧？这么多钱，我怎么没收到他的裸照或者死亡威胁？领头男人冷笑，现代社会合法催债，大妈你别冤枉我，这种下作的手段我们正规公司不会用。然而一群人高马大的男人大晚上将两个女人围起来，这件事就足够可怕。母亲在平淡的日子生活了几十年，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，吓得直接跪下。冤有头债有主，找我女儿别找我。我没钱，一分钱也没有。放我走，让我走。妈，你去哪？你别丢下我不管啊。妈，我死命抓住母亲的手不放，对方却用了更大的力气掰开我的手指。我去哪？我回家。要不是你在外面乱搞，我怎么会受这么多苦？你松开，滚。
我被他推倒在地，眼睁睁看着他背影消失在路的尽头。等母亲完全消失后，领头老大把我扶起来，徐姐，没事吧？我摇头，把最后的尾款付给他们。群演热心肠，帮我把行李送回出租屋。不得不承认，在母亲拼命挣脱我的那一刻，我依旧会感到心痛。但一觉醒来，我却感受到前所未有的轻松。我改写了悲惨的人生，斩断了原生家庭的拖累，飞向自由。第二天，我正常上班，却接到了父亲的电话。在电话里，他疯狂骂我又蠢又笨，跑去借高利贷，被追债弄得亲戚都知道，现在没一个人敢娶我。肯定是母亲带回消息，证实我在外面欠钱流落街头都是真的。甲方爸爸催稿催得急，我没工夫搭理他，挂断电话。此后，父母再也没给我打电话发消息。我离自由的生活越来越近，但还有最后一个心结没解开，那就是江燕。我要他付出应有的代价。今年公司统计过年留守名单的时候，我主动提出休年假。本以为老板会阻拦，没想到他反而很欣慰。四年没回家，你确实得好好休息，年假我给你批一个月。这下轮到我狐疑，这是要换掉我。老板颇为无语，我在你眼里是周扒皮。最后他嫌我烦，把我赶出办公室。没办法，重生以后，我的危机意识无比强烈。现有的存款足以让我在普通的一线城市买房定居，但在深城还不够。说起来，姓谢的甲方爸爸虽然难搞，但给钱是真舍得。如果多来几次合作，深城买房指日可待。我买了回家的火车票，并给父母打了电话。我没告诉他们要回家的消息，但他们明确告诉我，今年别回来了，在外面一个人注意安全。也是从他们口中，我得知弟弟今年要带女友江燕回家过年。前世江燕以白富美的姿态出现在家中，身上都是牌子货，谁都没怀疑她白富美的身份，连我都觉得她看上徐家辉是下嫁。直到看见一则小道消息 ，AV 女主播插入富豪粉丝家庭，致其家破人亡。里面妖娆的女主播正是江燕，难怪她这么有钱，却看中了200斤的徐家辉，原来根本不是白富美。我当即预定了酒店，提着行李回到了阔别已久的家乡。新年当天，我敲响了记忆中的大门，父亲看到我，惊讶的嘴巴都合不拢。我趁他惊讶茫然之际，上前用力抱住他，爸爸，我好想你啊。说完，不过他发黑的脸色冲进家里，给母亲和弟弟一人一个拥抱。在场所有人都被我打得措手不及。在母亲开口把我赶出去之前，江燕从我的房间出来，叔叔阿姨，这是我热情上前拥抱，这位就是弟妹，长得真漂亮，我是徐家辉姐姐。江燕被我的热情吓得后退两步，骗人吧？怎么家辉说他是独生子？父母脸色很差，却不得不打圆场，误会误会。阖家欢乐的氛围被我毁得只剩下尴尬。吃完年夜饭，父母把我拉进房间，母亲面色不善，你的房间给燕燕住，她一个人来我们家过年，我们要做好待客之道。好啊。这下我可以独享豪华总统套房。父亲用他一贯的演技表达失望，招弟，我没想到你大学毕业后好的不学，坏的学了遍，我辛苦把你养大，你就是这样回报我的吗？我垂下头，浓密的发丝挡住令人反胃的目光，沉默不语。不过好在你有机会补救，接下来我们家的未来就寄托在你的身上。听到他的话，我故作好奇，什么补救？你弟弟和江燕明年毕业后结婚，结婚肯定要买房，你这当姐姐的总不可能什么也不表示吧？他一番话说得理直气壮又理所当然。30万，再少就不行了。隔壁刘阿姨的女儿结婚后硬生生给他弟弟买了一套房，我又不是偏心的父亲，你一次一次出个30万就行。我没钱，回家的车费都是找老板借的。那就去借高利贷呀。母亲用沉默表示赞同。他们在前世剥削我的劳动所得，今世无法剥削，就要榨干我最后一滴血汗。我压抑怒火，甜甜回了句好呀。新年第一天，父母和弟弟出门走亲戚，留下我和江燕两人在家。母亲叮嘱我中午记得给燕燕做饭，顺便把燕燕的房间打扫干净。我点头答应。直到中午江燕起床，我提前点外卖，放了一桌子菜表达欢迎。或许昨晚徐家辉已经和江燕说了我的情况，工资3000，保洁收入全交给父母，因此他对我没有好脸色，全然没有上一世虚伪的热情。我在饭桌上故意提起婚房，最近爸妈到处看房，想必你们好事将近。对了，婚房写你的名字还是家辉的名字？江燕趾高气扬，当然是我的名字。我故作为难，装出想说却不敢说的样子，成功引起对方注意。有屁快放，可是爸妈说赶紧买，只写弟弟的名字，免得万一将来离婚你还得争房子。果不其然，江燕脸色一变再变，最后扔下筷子回到房间。我上前安慰燕燕，你别急，我知道弟弟肯定愿意写你的名字，但做父母的总归想得多，我们都是女孩，我也不想你在我家受委屈。江燕拿着手机始终没拨出电话，要不是他在外装高富帅，我怎么会被他骗到这里？现在还没结婚就想防着我，未免太过分。一个装白富美，一个装高富帅，绝配。我帮着出主意，其实很好办，我知道爸妈还没来得及买，你俩赶紧领证不就行了，这样无论写谁的名字都算婚后财产。第二天，江燕果然拉着弟弟进屋，不知道说了什么。年后上班第一天，两人背着父母直接去民政局领证。有了结婚证，江燕对父母的态度又恶劣不少。提起婚房，他直接要求省会二环部低于100平且有对口学校。父母急得嘴角打泡，也凑不够首付。弟弟也急，毕竟是他舔了4年的女朋友，他也知道江燕一直都和手机里的备胎有联系。我作为贴心姐姐，自然要帮他出谋划策。弟弟，你结婚，姐姐肯定尽最大努力，我也答应过爸妈，哪怕贷款也要给你凑够首付。徐家辉听到这话依旧嫌弃，要不是你傻了吧唧被骗，攒的钱肯定够我首付。不愧是父母的好蛋，一家人吸血都不带感激。我没生气，继续感慨，哪怕我脱光裸贷，最多也只能贷10万，但如果拿房产证抵押，至少也得100万吧。可惜爸妈肯定不会同意。说完，我故意叹了口气离开。第二天，如我所料，徐家辉要和我一起去贷款公司。这年头，贷款公司都金碧辉煌。当我提出要裸贷时，对方工作人员委婉表示正规公司拒绝非法贷款，却一个劲儿劝弟弟抵押房产证，他们可以提供200万的贷款额度。我偷偷把这个消息告诉江燕，对方立马给弟弟打电话。我坐在椅子上，听着走廊传来太贵了，别墅还不起之类的词语。等电话结束，弟弟满脸疲惫回到椅子上。
抵押房子倒没什么，反正爸妈的财产都是我的，只是每个月房贷压力太大。听到弟弟这么说，我作为姐姐当即宣布把每个月3000块工资全部给他，却得到一句，你这点钱还不够我塞牙缝。最后徐家辉还是抵押了房子，拿到了230万的贷款额度。这件事在家里引发了轩然大波，父亲差点心脏病发，你说什么？你抵押了这栋房子，这可是我和你妈养老的房子。母亲只是一个劲儿哭，这么大的事怎么不提前商量？满意的只有江燕，她已经在打听省会的优质别墅价格，最后居然看中了千水湖项目。我记得前世千水湖项目是全省最大的烂尾工程，上百栋别墅都烂尾，最后别墅都长草也没交房。老公，你看千水湖别墅环境优美，靠江看海，据说是全省最大的别墅群，而且这是别墅，有钱人多，肯定不会烂尾。燕燕喜欢就买这儿，我当然不会拦着他们买烂尾楼，反正最后拿不到房还得还勾贷款的人不是我。过了几天，父母又催促我赶紧去贷款给他们儿子买房。你说你过完年别人都出去打工，就你还赖在家里，你要是还有点良心就赶紧去贷款给你弟弟还房贷。父亲现在连伪装都懒得伪装，弟弟昨天交了300万首付，老两口的存款也被掏空，但每个月的房贷还得靠两人的养老金。然而我也懒得装了，要贷你自己去贷，反正你这么不要脸，裸贷都不用还，怎么跟爸爸说话？还没等父亲开口，母亲就上来维护。我直接嘲讽，妈，你要是想去裸贷也可以，毕竟为了你的亲亲儿子。徐招娣，你嘴巴放干净点，如果不是爸妈把你养大，你早死在外边。屋内听到吵闹的徐家辉和江燕也手牵手坐在沙发上。见此情景，母亲终于拿出了她尘封已久的记账本。既然你这么不喜欢这个家，以后干脆一刀两断，天知道你在外面搞出那些破事，家里的亲戚是怎么嘴我和你爸，老脸都被你丢尽了。不过在此之前，你要把欠我们的一分不差还清。说完他拿出三个记账本，里面记载了我在这个家里衣食住行所有花费。他戴上眼镜，面容清冷无情，我算了一下，一共26万6千，这笔钱你必须给。我转头也从房间里拿出一个记账本。好啊，既然如此，那我们就把这些年的账好好算一算。我的记账本很简单，姑姑在国外每年都会寄一笔压岁钱给我，3000美金，连续18年，一共32万4千，这笔钱你们必须给。如果你们不承认，我这里还有姑姑的亲笔信以及录音。母亲脸色骤变，父亲更是惊慌失措，你怎么知道？弟弟暴怒，爸妈，这么重要的事你居然瞒着我。那我呢？姑姑给我寄的钱呢？母亲被他盛怒的样子吓住，没有，他只给招娣寄压岁钱。你出生后我们也写过信给他，但他没有任何表示。没良心的狗东西。徐家辉听到钱没自己的份儿，转头朝我骂，爸妈养你这么多年，你居然还找他们要钱，你良心被狗吃了。我二话不说，一脚把他踹翻在地，了结我多年心头怨恨，你再敢用你这张臭嘴骂我试试。家辉，徐招娣，你疯了？你居然敢打弟弟？母亲心疼扶起儿子，全家都被我不要命的气势吓了一跳，徐家辉更是捂着肚子躲到了父亲身后。你滚，滚出我的家，这家没你的份，当我稀罕？我提着包径直离开，当晚买票回深城，坐在火车上望着徐徐倒退的万家灯火，我知道我再也不会回来了。户口早已在大学时期迁到了学校，身份证上的名字也被我改成徐英，徐徐翱翔的雌鹰。到了深城，我没有拉黑父母的联系方式，毕竟还差最后一步。徐家辉和父亲拉黑了我，母亲倒是没拉黑我，但经常莫名其妙骂一长段语音，最后的归结点都是找我要钱。我转头把他的电话发给催债公司，打几个电话后，母亲再也没敢联系我。日子不紧不慢过着。五月，千水湖项目爆雷，房地产老总被抓，别墅项目搁置。听邻居妹妹说，我家最近总有吵架声。我冷笑，直接雪上加霜，将一段没打码的视频发到亲戚群，相信弟弟看到后一定会惊喜。过了一周，许久不联系的表妹忽然给我发来一段视频，视频里面徐家辉和江燕在地上打架，父母也蓬头垢面，哭嚎家门不幸。你个臭婊子，装什么女神白富美，还不是搔首弄姿的贱货？说你肚子里的孩子到底是谁的？徐家辉不顾江燕自尊，大庭广众下撕江燕衣服，还是亲戚上前阻拦他才住手。你 TM 不也是假的富二代，买个房子都要倾家荡产，我眼瞎才看上你。江燕躲在人群后，完全没有往日的趾高气扬，但战斗力依旧不减。父母面目狰狞，冲上去扇江燕耳光，都是你个丧门星，买什么别墅？现在好，钱全没了，把钱还给我，我的养老钱啊。视频最后以警察到场结束。表妹表姐，你真的不回来帮帮表哥吗？我刚好在路边喝咖啡，直接拍了一张垃圾桶照片发过去，还在捡垃圾努力凑路费。对方没再多问。事后我经常收到母亲关心的消息，无非是天气怎么样，吃饭了吗，发工资没。我拉黑删除一条龙，随后向公司申请了国外长期出差。我有预感，他们狗急跳墙之后还是会来深城找我。国外分公司正在起步阶段，确实需要领导型人才进驻。老板大方，给我涨工资，又给我报销机票以及租房费用。我马不停蹄飞去建设国外分公司。两个月后，老板给我打电话，你爸妈还真的找过来了，说安排了相亲，收了10万彩礼，要你赶紧回家嫁人。这不是闹笑话吗？公司一年发给你的奖金都不止10万。我能听得出老板的言外之意，安慰道，放心，我还想再奋斗几年，没想过嫁人。挂断电话后，身边的男人递给我一杯红酒，徐小姐的事业心令人敬佩。我接过红酒，一口全干。姓谢的甲方真是闲，在国外也能碰到，不知能否请徐小姐参加今晚的舞会。男人散漫坐在对面，浑身散发着不属于同一阶层的游刃有余，意思很明显。我沐浴在阳光和咖啡豆的香气中，惬意又放松。如果上帝允许，我会把工作当成男友，向工作奉献一生的忠诚，并且只求给予金钱的回报。于是红唇轻启，不去。国外工作的第五年，我买了一套公寓，拿了绿卡，每年飞一趟国内处理公司事宜，不会过多停留。姓谢的第三次求婚，我第三次拒绝。在国外不结婚但同居生孩子的情况比比皆是，我提议只同居。
但他不答应，非说不能占我便宜。那就这样耗着吧。听表妹说，我家买的那套别墅还是没有交房。江燕以前的那些破事在亲戚间传遍，闹着要离婚，但我弟不同意。爸妈头发白了，每天去楼盘拉横幅下跪，好几次被关进派出所，一家的存款全被掏空。徐家辉也没考上公务员，每个月累死累活还得还贷款，据说还染上性病。我远离是非，闲暇时光独自一人飞去冰岛看极光，生活很慢，日子平淡，远离喧嚣，平凡度日。全文完。